我们在一起很多年了，很多年了，好像本来就是在一起的。我的专长就是教物理，高中物理。虽然无花果树不发狂，错。钟 爱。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社工已经当了20几年，我是一个老社工。2年多前，他每天会接送我上下班，竟然会发生每天开的路线就开始开错，然后间歇性的发生了。刚好在那段时间，他的血糖飙高，然后人就开始昏昏迷迷的。这一次住院出来以后，他就成为一个确诊的失智病人。艾滋海默症。就变傻了嘛！我没有想过那种事情会发生，就是忘记老婆了。姑娘哟，你也在我的心海里。我好像看到这个人在我面前消失了，我一直有强烈的失落感，对于他得了这个病，那个深深的失落让我一度陷入非常大的忧郁和恐惧。我担心我会失去这个人，失去这个对我很重要的人。那时候常常在家里掉眼泪，他也流着泪问我说：“你真的这么苦吗？”我说：“我真的好痛苦。”我们把门窗关一关，烧个炭，我们两个就解脱了。他说：“可是我想活下去。”就为了他这句话，就再撑，一步一步的再撑过来。你记不记得我们上礼拜去你去主持一个活动？不记得。在那个万华那边。不记得。台上有那个放电影啊，然后你要走上台上去，你还挂一个这个。哇，哎，有点印象。记不记得你怎么主持？照稿念。对，那有谁在旁边陪你吗？今天？那有啊。对对对。他提醒我。对，他提醒你什么？提醒我什么时候念稿子的。很好。欢迎大家参加2018年国际失智症月活动。我是今天下午的节目主持人张宏成。请大家多多指教。那你会不会紧张？不会。真的？那你感觉怎样？那时候在台上，记得吗？没什么。什么真的没什么？没什么。什么东西没什么？站在台上念稿子，没什么。他现在啊，好像没有上班，我不记得了。不记得老婆有辞掉工作，现在没有上班的是吧？我不记得了。他之前是一个很有理想，对自己有兴趣的事情很积极、很主动、很愿意帮助别人，而且有热情的人。生病以后，这方面明显的减少。比如说对他原来有兴趣的事情不再有那么高的兴趣，话也明显少很多，这样好像变得很退缩，然后很寡言。医生说你做什么都没有用，这个病是不会好的，整个短期的记忆都已经很糟了。那时候非常的无助无望。跟他在讲到这个病的名称的时候，他会觉得很疑惑，而且他觉得他只是失忆，他只是记忆力不好，他不觉得他是失智，就是好像失去智力智慧这样子。美女，坐下来。他可能
记得，或者是他也不认为他会有这样子的病情。好像是比较意义比较大，是对我来说，我让你知道你现在的状况，所以我要为你安排，我要照顾你，我要陪你做什么事情。那不管你记不记得，或者是你能不能完全的了解，那我好像应该要尽这个告知的义务。哎，平常心就好了，因为这个人也不会说，我现在我要忘记某件事情，所以我就故意忘记它，不会啊，因为都是很自然的就不记得了。叫他想想自己有没有忘过东西，所以那是很平常的事情，就平常心看待就好了。你不要老是说啊，我现在看到这个人就是失智症，所以因为他失智了，所以不需要跟他讲什么，这样反而不好，就把他当作正常人。因为有时候你跟正常人讲话，他有些事情也会不理你啊。谢米兰，米兰谢，南米谢，你看倒着念我都会。你先发一下声，用丹田，就是发这个咳嗽，用丹田，用丹田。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凡事有忍耐，凡事永不止。切，然后最后要很好的。要不要再加一个火龙果？这苹果都还没有削，你要吃哦。你不要吃哦。我不要，不喜欢擦鞋子。他那叫我擦鞋子，我就得擦鞋子。只是他那话不敢不听。苦中作乐。本来可以翘二郎腿看电视啊，现在要做这个做那个，啊，做得好喘啊。没有乐趣。没有，有什么乐趣？好，去喝一点水。好，现在太喘了。好吧，休息一下。嗯，好。你比较喜欢在家里？对。干嘛？做家事。看电视。做家事。看。对。就和我们平常在生活上所有一般夫妻一般家庭里面可以互相关心打气倾听和一起来维持所有一个家的家务啊，一起从事的活动，可能就是像平常的生活一样，然后它的功能维持住，不要有太大的落差。难道我们原来想要过的日子，在他生病以后，至少到目前为止，我们难道没有可能也用那样的期待来过我们原来就想过的日子吗？即便现在身上有一些病痛，可是我们还是在这个平安里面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对不对？哎呀，谁敢吃啊？哈哈哈哈哈！我吃我也。你们来，他饿了，喂。重要的是我们的感情好像没有因为这样子打折扣。最近快要到我们的结婚纪念日，希望能够平平安安的过日子，健健康康的，开开心心的。藕断你乡的情愫，就记得了。我在想，如果那天真的来的话，希望他和这个病共存的时候，他没有任何痛苦，我会一直记得他。也不会忘记他的名字，也不会害怕。
因为不记得就不记得了，所有记得的都是记得的，记得最清楚。老婆就在我面前，就在那里。我爱你。突然我记得了，只有一分钟。那是爆炸一分钟。